大家好，我是王浩然，医师拥有35年的行医经验。今天我们将分析关于心肌梗塞发作前的自救黄金5秒这个主题。当您独自一人时，如果胸口突然刺痛，接下来的5秒内，您的一个选择将决定生死。这时候，如果您先咳嗽，那个选择可能成为您人生中最后的错误。事实上，因为相信这种说法，还没来得及叫救，护车就在现场倒下的案例，在急诊室里屡见不鲜。今天这支影片就是要让您准确地掌握一项在独自一人时能最大程度提高生存几率的行动。如果您还有力气咳嗽，那么你应该用那份力气做出完全不同的选择。心脏一旦停止，无论是咳嗽还是呼喊，您都做不到了。真正能救命的方法不是咳嗽，也不是任何民间偏方，这是急诊医学现场的医疗人员反复警告的倒下前的黄金5秒。在这5秒内，您需要采取的真正救命行动是另一回事。只要您今天能将这支影片看完，就等于是免费为自己、为您的伴侣，也为您的子女准备了一份最确实的保障，减轻他们心中的重担。那么今天我们首先要指出的就是绝对不能做的行位。您在网络上可能看过很多这样的影片，心肌梗塞发作时，用拳头用力捶打胸口中央，这样能给心脏电击，让它重新跳动。您是否也相信这种走法？请立刻从脑中删除这个想法，这真的会出大事。那是电视剧里才会出现的，是医师在心脏完全停止时才会使用的特殊技术。想一想，现在您的心脏病不是停止了，而是因为血管堵塞，正在痛苦的尖叫，同时非常费力地跳动着，试图活下去。在这种情况下，您还用拳头去捶打它，这就像用锤子敲打正常运转的汽车引擎一样，原本还在跳动的心脏，反而可能因为这个冲击而停止。医学上称之谓心脏震荡。一个本想救命的行为，却让您走上了一条无法回头的路。疼痛的时候，不是捶打，而是要静静地停下来，心脏才能活下去。各位长辈，这个资讯非常重要吧？您身边的朋友可能也有很多人误解了。为了让这个宝贵的救命资讯传播出去，您能帮我点一下下方的赞吗？好，都点完了吗？接下来我们继续讲非常重要的内容。各位长辈，您知道我们错过心肌梗塞黄金救援时间最大的原因是什么吗？就是因为电视剧看太多了。电视剧里是怎么演的？人们紧抓着胸口，痛苦的大喊，然后很戏剧性的倒下。所以我们下意识地认为心肌梗塞一定会非常痛。如果发生在我身上，我不可能不知道。但现实完全不同。您知道心脏内科医师最害怕的是什么吗？就是心肌梗塞伪装成消化不良的样子找上门。因为心脏就位在胃的上方，当心脏出问题时，它会刺激到胃部，于是我们就会误以为是不是中午吃的东西消化不良了。正是因为这个误解，很多人跑去药局买消化药吃，而不是去医院，从而错过了宝贵的黄金时间。我来分享一个台湾的真实案例，这是关于一位住在高雄的73岁陈伯伯的故事。他平时也会下田工作，身体一直很硬朗。有一天晚上，他正在吃地瓜，突然感觉上腹部像被什么东西堵住一样，非常闷。如果是您，这种情况下会怎么做？10之8九都会做一样的事。哎呀，吃地瓜吃撑了，消化不良，拿个针来给我。陈伯伯也是这么做的。他用针刺破了手指，
挤出了一些暗红色的血，家人帮他拍了拍背，他也打了个响嗝。之后他觉得舒服多了，心想消化不良好了，该睡了，于是就去睡觉了。但是各位长辈，这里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细节，陈伯伯的症状中有一点和单纯的消化不良非常不同。当时房间里很温暖，但他却冷汗直流，像是有人从背后泼了一盆冷水，而且那不只是肚子痛，而是感觉胸口正中央像是压了一块沉重的石磨，持续有压迫感。这就是身体发出的决定性信号。单纯的消化不良是不会让人像下雨一样冒冷汗的，但陈伯伯以为冒冷汗是感冒的迹象，就没在意。不幸的是，这个选择导致了无法挽回的后果。那顿晚餐成了永远改变陈伯伯命运的岔路。根据台湾卫生福利部疾病管制署的资料显示，许多心肌梗塞倒下的患者在倒下前一天或几天内都曾感觉到一些与平时不同的信号，这些信号就和陈伯伯感觉到的一样。好，我现在为您总结一下，今天只要记住这个就值回票价了。吃地瓜可能消化不良，吃消化药也没关系，但是如果感觉像消化不良，却同时伴随不明原因的冷汗，或者感觉像消化不良，但胸口有被紧握或被石磨重压的感觉，当这些信号同时出现时，这是一个极度危急的状况。您首先想到的不该是消化药，而是119。如果陈伯伯当时明白冷汗的意义，或许现在还能和家人们一起欢笑。各位长辈，除了像陈伯伯那样冒冷汗，感觉像消化不良的症状外，心脏在停止前还会撒一个非常巧妙的谎，心脏明明在胸口，却会让您觉得是完全不相干的地方在痛。第一个信号是辐射痛。您是否曾在胸闷的同时，突然感觉到左边肩膀或手臂内侧发麻，或者原本好好的牙齿或下巴突然剧痛？这不是该去看骨科或牙科的问题。现实中有很多人因为牙齿剧痛去看牙医，结果牙医检查后说：先生，您的牙齿没问题，这可能是心脏的问题，赶快去大医院，从而捡回一命。这是因为心脏神经和下巴神经是相连的，请务必记住，胸闷，同时下巴或肩膀也痛，这是心脏在向您发出快救我的紧急求救信号。第二个信号，这是最可怕的无痛性心肌梗塞，特别是正在服用糖尿病药物的长辈以及75岁以上的长者，请现在停下手边的事，仔细听我说。这些族群因为心脏神经变得迟钝，即使血管完全堵塞，也可能感觉不到胸痛。那症状会是什么呢？今天怎么特别没力气，也没胃口，还会喘？它就像一场严重的感冒，胸口一点也不痛，但突然间呼吸急促，需要一直坐下休息。对糖尿病患者来说，这可能就是心脏出了大问题的危险信号。最后第三个信号，有时候人的直觉比医疗仪器更准确，那就是无法解释的强烈不安与恐惧感。许多亲身经历过的人都共同提到，胸口有点闷，但突然间一股我这样下去会出大事的恐怖念头涌上心头，在没有运动也没看恐怖片的情况下，突然感到背脊发凉，一股莫名的不安感袭来。这不是心理疾病，而是我们身体的本能，是大脑在紧急通知您，主人，心脏快要停了，快救救我。各位长辈，您在生活中是否曾感受过类似的感觉？例如不明原因的下巴痛、辐射痛，
或无法解释的恐惧感？如果有的话，请在下方留言区留下有过2个字，或者您也可以分享，我先生就是这样，我还以为是消化不良。您的一句经验分享，对于正在看这支影片的其他人来说，可能就是一本救命的参考书，就当作是互相帮助，请轻松的留言吧。但是各位长辈，请等一下，先别走，听我说完。刚刚提到的症状都已经是心脏快要停止前的紧急情况了。如果心肌梗塞在发生1个月前，我们的身体就提前发出预告信说，我1个月后要停止了，那会怎么样呢？而且不用去医院，只要现在低头看看自己的脚就能知道。现在请您把袜子稍微往下拉一点看看，那里可能就隐藏着拯救我们生命的决定性证据。如果您忽略了这一点，真的会捶胸顿足，后悔莫及。好，各位长辈，您看自己的脚踝了吗？脱下袜子后，脚踝上是否有清晰的袜子印痕，而且过了很久都没有消失？或者是否一到晚上，鞋子就片得特别紧，脚很难塞进去？如果您只是想，哎呀，今天走的比较多吧，年纪大了，容易水肿，那就真的太幸运了。因为您现在看到了这支影片，那个水肿可能不只是单纯的疲劳，而可能是心脏在停止1个月前发出的最明确的危险信号，这是在许多案例中反复确认的信号。平时觉得身体很好的人，某天开始脚或脚踝会不明原因地肿起来，这代表什么呢？出现下肢水肿，意味着在那之前，心脏功能就已经开始出现异常信号了。脚和心脏到底有什么关系？各位长辈，心脏是什么？是我们身体输送血液的帮浦。当心脏功能下降，这个帮浦的力道就会减弱。那么最先会在哪离显现出来呢？就是离心脏最远、离地面最近的地方，脚。因为帮浦力道不足，无法将流到脚底的血液顺畅地抽回上方，导致血液淤积在下面，脚就会肿起来。这就像家里顶楼的水塔帮浦坏了，导致地下室淹水一样的道理。现在我教您一个立刻能确认的方法，请跟着做。用您的拇指用力按压小腿胫骨内侧平坦的肉，用力按压10秒钟，然后手放开时，如果皮肤立刻弹回来，那就是正常的。但是如果按压的地方留下一个凹陷，就像按压面团一样，而且那个凹陷过了10秒、20秒都没恢复，各位长辈，这是一个真的需要注意的信号。医学上称之为凹陷性水肿。虽然肾脏不好也可能水肿，但肾脏问题通常脸和手会一起肿。如果其他地方都没事，只有脚和小腿肿，而且按压后不会回弹，这就是心脏在告诉主人，我太累了，现在立刻需要帮助的求救信号。这时候不是该去骨科或中医诊所针灸的时候，而是应该立刻去心脏内科做一次心脏超音波检查。那一次检查可能成为决定您未来10年健康的关键。好，以上是心脏停止前1个月及停止前的信号。但是人生总是充满意外，有时候这些信号都没有，就像小偷一样，突然间您的家人就在您眼前倒下了，那时候该怎么办？打119，然后在救护车来之前只能着急的原地踱步吗？那样就太迟了，真的太迟了。在救护车来的10分钟内，我们做不做这件事，将决定您的家人是能走着出院，还是可能再也见不到面。
让心脏重新跳动，提高生存几率的4分钟急救法，现在立刻公开。好，首先我来为您从医学上最准确的解答一开始的提问：独自一人时出现心肌梗塞前兆，5秒内该做什么？很多人都误解了，以为要捶胸、要咳嗽。各位长辈，绝对不行。在心脏还在跳动时给予冲击，反而会扰乱心率，导致心脏停止。独自一人时，请记住这4个步骤。但在这之前，今天就请立刻叫您的子女来设定好2件事。准备1，登录119，安心服务。告诉您的子女，把我的病史和家里大门密码登录到119的安心服务里，这样即使您无法说话，救护人员也能开门进来。准备2，设定手机 SOS 功能。在您的智慧型手机设定中，找到安全与紧急选项，开启 SOS 功能。这样您不需要看荧幕，只要连续按压侧边按钮5次，就能自动报警。不同手机的设定方式可能略有不同，今天一定要请子女帮您确认好。好，在这2项准备都完成的前提下，当症状出现时，请这样做：1，按下手机侧边按钮5次，胸口一痛，立刻从口袋拿出手机，快速按压侧边按钮5次，这样就会自动连上119。因为您已经登录了安心服务，所以即使不说话也没关系。把手机丢在地上，保持扩音状态即可。2，服药需符合条件。如果您有消化甘油、舌下含片，绝对不要站着服用，会昏倒。一定要坐下或躺下，将药片放在舌下让它融化。另外，男性朋友如果正在服用威尔刚等勃起功能障碍药物或射护腺药物，绝对不能服用消化甘油，会导致血压急降，非常危险。如果您有阿司匹林，这只是用于医师曾指示您可以服用的人。平时没有肠胃出血或过敏问题的人，不要找水，直接放入口中，像嚼饼钱一样咬碎后吞下。注意，如果头痛欲裂或说话含糊不清，可能是脑出血，绝对不能服用阿司匹林。医师曾交代不能服用的人也绝对不行。3、4，即使是爬，也要去打开大门。虽然在安心服务中登录了密码，但为了以防万一，这是多一道保险。即使是用爬的，也要去把门锁解开，将门稍微打开。5、上身抬高，以最舒服的姿势斜靠。很多人在这个里会犯错，以为要平躺并抬高双腿，不是的，那是昏倒时的做法。心脏疼痛时，抬高双腿会让血液涌向心脏，反而更不舒服。只要背靠墙壁或沙发，斜坐着就好。找到您觉得呼吸最顺畅的姿势，那就是正确答案。不要强迫自己躺下，保持上半身稍微直立的状，太紧量，放松身体，等待。这是减轻心脏负担的唯一姿势。总结一下，今天立刻设定好安心服务和 SOS 按钮。当症状发生时，1. 按按钮自动报警， 2. 嚼碎药片， 3. 打开门， 4. 上身抬高斜靠。这是在避免危险行为的同时，最大程度提高生存几率的医学建议。好，现在您已经打了119，也打开了大门，但有些性子急的长辈可能会想，哎呀，等119太慢了，我自己开车去还比较快，或者觉得不想小题大做，就叫计程车去。各位长辈，我必须您将它给埋森德里米的。当您握上方向盘的那一刻，可能就是您人生中最危险的选择。
而您坐上计程车的那一刻，也把计程车司机先生拖入了困境。为什么？因为心肌梗塞是没有预告的，您可能觉得现在还能忍，于是握上方向盘，但出发才5分钟，在路中央心脏突然停了，怎么办？高速公路或十字路口会乱成一团，而您可能脚还踩在油门上就失去了意识，这不仅是您一个人的问题，还会威胁到其他无辜用路人的安全，成为道路上的巨大危险。实际上有太多案例是开到医院停车场，在停车时失去意识而酿成大祸，就是为了省那几分钟，却错过了黄金救援时间。那计程车呢？不是我开车啊，这也不行。计程车司机不是医师，当您在后座心脏停止时，司机能为您做什么？他要开车，无法看着后方，而且他也会因为慌张而引发2次事故。无论如何，都必须搭乘119救护车。各位长辈有个误解，以为救护车不就是送到医院的计程车吗？绝对不是。119救护车是医间移动的急诊室，车上有心脏停止时能用来电击让心脏重新跳动的自动体外心脏电击去颤器 AED， 旁边还有受过专业训练的救护技术员，在抵达医院前会持续监测您的心跳，并使用必要的药物。最重要的是什么？您知道吗？如果我们自己开车去，得在急诊挂号处排队，回答您哪里不舒服，但搭乘119就不同了。救护车在路上就已经透过无线电和医院急诊室联系好了，现有1名70多岁疑似心肌梗塞患者即将抵达，请准备急救，所有事情都已提前安排。您一到医院，不用挂号，不用排队，直接跳过所有流程，直接送到医师等待的病床上。这个差异将完全改变您生死的结果。所以各位长辈，即使您觉得我还好，也千万不要被这种感觉欺骗了。心脏何时会停止，谁也说不准。拜托，千万不要自己开车，请安，静地将上身抬高，斜靠，等待119。这才是为了家人，为了他人，更重要的是为了拯救您自己。好，各位长辈，接下来是非常重要的内容。去医院做了手术，顺利出院，就没事了吗？不是的，我们的血管就跟水管一样，生锈的水管疏通了，但如果继续让充满杂质的水流过，会怎么样？很快又会堵塞，到那时候就真的无药可救了。很多长辈为了血管健康，会吃昂贵的 Omega-3 人参，这些都很好，但如果您对这个东西爱不释手，那吃什么都没用，只是在往破洞的桶子里倒水。破坏血管的头号元凶，不是五花肉的肥油，而是喝的糖水。可能有人会说，哎呀，我不喝可乐、汽水的。我说的不是碳酸饮料，而是各位长辈一味很健康的果汁，还有甜甜的3合1即溶咖啡。特别是果汁，把苹果、柳丁榨成汁，很多人觉得对身体好，就大口大口的喝，但水果用突破吃的是补药榨成汁喝，那就是糖水炸弹，膳食纤维都被丢掉了，只剩下糖水，喝下去的瞬间，血糖会疯狂飙升，那血液会变成什么样？就像煮过的糖浆一样，变得粘稠，粘稠的血液会附着在血管壁上，引发炎症，最终将血管完全堵塞。口渴了就喝白开水，还有即溶咖啡，一天1杯或许还好，但习惯性的
一天喝5、6杯的人，要晓得，您这是在把糖倒进血管里，把血液骗成黏糊。那到底该吃什么？不用吃贵的东西，市场里到处都是保能清除血管里油垢的最佳清道夫，就是洋葱。但是各位长辈，您吃洋葱时，可能把最好的部分都丢掉了。洋葱白色的部分当然好，但真正能清洁血管的成分胡皮素，在我们当作垃圾丢掉的洋葱皮里，含量比果肉高出60倍。从今天起，料理洋葱时，外层的皮绝对不要丢，把它洗干净，晒乾，然后像煮茶一样放在水壶里煮沸，您会看到水变成红色，那就是能净化您身体的天然血管茶。在一些长寿村，很早以前就有将洋葱皮茶作为饮食习惯的案例。这不花1毛钱的洋葱皮茶，对您的血管来说，可能比几万块的保健品还要珍贵。总结一下：一、少喝果汁和即溶咖啡，避免血液粘稠，煮洋葱皮茶来保养血管。只要做到这2点，您的血管就会感谢您，再为您充满活力的跳动10年、20年。好，饮食注意了，现在洗澡时，拜托，只要注意这一点就好。冬天因为心肌梗塞或急性休克倒下的长辈，最常发生事故的地点之一就是浴室。您可能会问，天气冷，用热水暖暖身子，为什么会有危险？没错，就是那个温差成了攻击我们血管的主因。想一想，客厅很暖和，但一打开浴室门，一股冷气袭来，是不是会打个冷颤？这时候，我们身体的血管为了抵御寒冷，会瞬间收缩，血压会立刻飙升。在这个状态下，脱掉衣服进入热水缸或被热水一冲，会怎么样？收缩的血管突然间放松扩张，这种剧烈的变化会导致血压像坐云霄飞车一样，心脏和脑部的血流会出现问题，从而引发危险。医学上称之为热休克。特别是喜欢泡澡的长辈，在浴缸里的时候很舒服，但是再说住啊，真舒服，然后猛然站起来的那一瞬，间血亦会往下半身流，导致头部和心脏的血液不足，这时候就可能突然倒下，导致严重受伤或危及生命。常说的浴室摔倒事故就是从这里开始的。从今天起，洗澡时请遵守这3点，这样就不会出事。一、先把浴室预热成像3温暖一样，脱衣服前，先用莲蓬头的热水冲洗浴室地板1分钟，这样水蒸气会让浴室的空气变暖，减少客厅和浴室的温差，血管才不会受到惊吓。2、绝对不要锁门，怕家人看到不好意思就把门锁上，万一在里面倒下，光是开门就要花好长时间，黄金救援时间都过去了。为了以防万一，浴室门不要锁，进去前跟家人说一声我要去洗澡了。3、从浴缸出来时，请变成一只乌龟，没有人追您。从浴缸出来时，务必扶着墙壁或把手，慢慢的、非常慢的站起来，先站到一半，深呼吸一下，然后再完全站起来。这3秒钟的缓冲能保护您的大脑、血管和心脏。最后一个小提示，淋浴时不要突然将热水冲向全身，而是从脚和手等离心脏较远的部位开始，让身体慢慢适应，这是在告诉身体，好，热水要来了哦，这样心脏才不会吓到哦。好，各位长辈，最后我再提供一个非常有用的资讯就结束。
我说了这么多，您是不是也开始担心？哎呀，我的血管要是堵塞了怎么办？但总不能直接跑去大医院说，医生帮我照个脑部 MRI， 再照个心脏 CT， 那要花多少钱？几万、几十万块就没了。在做昂贵的检查之前，有个方法可以在家附近的内科诊所，用非常便宜、简单的方式了解您的血管状况。请拿出纸，笔记下这6个字：颈动脉超音波。这是什么？我们脖子旁边有脉搏跳动的地方，对吧？那里就是通往大脑含心脏的高速公路颈动脉。医生会在那里图上凝胶，用仪器划一划就好了，不痛，而且很快就结束，费用也只是 MRI 的1/10，非常没有负担。为什么医师们喜欢这个检查？因为颈部血管是窥探我们全身血管状况的一扇窗。如果颈部血管壁变厚，会有斑块，那不用看也知道，心脏血管和脑血管也差不多是同样的情况。所以在做昂贵的检查前，一定要去家附近的诊所，说医生，请帮我照一次颈动脉超音波。这才是聪明保护自己身体的秘诀。好，今天时间很长，我们谈了很多可怕但重要的事，就算您全都忘了，也请务必记住这4点。1. 拜托子女设定好119安心服务和手机 SOS 按钮。2. 胸口痛时按按钮5次，然后根据医嘱服用消化甘油或阿司匹林。3. 打开大门，将上半身抬高，轻松的等待。4. 绝对不要自己开车，一定要搭119救护车。各位长辈，我为什么要这样声嘶力竭的唠叨？是为了您的健康吗？没错，但还有一个更重要的原因。您知道您能留给子女最伟大的遗产是什么吗？不是钱，不是土地，而是父母能健健康康的陪伴在身边，让子女能安心的去工作。对子女来说，这比亿万家产还要珍贵。好，今天影片的结尾就用各位长辈的健康誓言来代替。现在请在留言区为自己许下一个魔法咒语，例如我一定要健康的活着，或者我们全家都平安无事。就这样写一句话，话语是有力量的，您写下的文字将会如实地实现。我真心祈愿所有在这里留言的长辈们，这个冬天都能无病无痛，身体健康。我是王浩然医师，我们下次再见，谢谢大家，我爱你们。